现在啊，轮到本席进行第十九届最后一次的总质询哈。首先呢、我要在这边先肯定一下我们林市长哈、这个能够在《远见》杂志的县市长满意程度报告中啊，今年啊获得了前第六名，全国第六名，满意度啊高达 81.9%， 我讲这是非常值得肯定跟鼓励的成绩哈、那在这边先。肯定市长的努力跟成果。那我在这边呢、我想这一次的施政总报告啊，是历届来啊，我看做的最好的，哦，长达300多页。我今天特别把我的硕士论文拿过来，比我的硕士论文还多哈、这个我会好好留着做参考。那也看得出来啊，市长这八年来啊，确实有很多这个超前部署的一些政策规划。带领了基隆这八年来真的有很大的进步、本局在这边给予肯定。基隆市议会最后一次施政总质询，议员蓝敏煌肯定市长林佑昌和市府团队努力，但对基隆捷运第一阶段只到8度，希望中央尽快决定，不要再拖延。现在捷运的部分大家都非常的希望赶快落实，那现在你们只差这一步了。八堵七龙你不解释清楚，永远没完没了。那我在这边希望说，我肯定中央的政策，你们愿意拉到八堵可以的，八堵到基隆，如果真的不行，麻烦你跟市民讲清楚，不要把这个问题啊再丢给下一届的市长。这个不然哦，这个捷运政策可能会一拖再拖哈。我是希望说，你去争取交通部长，因为基隆需要的就是交通建设方面的经费跟政策的支持，所以我希望讲。你启动卸任之后，未来如果能够到交通部，对基隆的帮助最大，这是我的建议。那接下来我想就是要提出一些检讨跟改进。市长刚刚很谦虚嘛，市政建设没有100分的啦、虽然你有80%的市政满意度啊，但是还是有一些地方没有做到尽善尽美，去提出来检讨。我们希望下一届的市长能够做得比你更好，对不对？你提到这个所谓未来的下一步啊，我跟你报告，我真的没有规划，对我比较重要的是把眼前的工作把它做好。那至于未来不管什么样子的一个职务或者是工作，我想我都会站在一个基隆人的一个立场继续的为基隆来努力。那未来不管什么工作，只有一个目标，就是把它做好。谢谢。市议员蓝敏煌肯定市府团队用心，也期待下任市长更努力，做得比市长林佑昌更出色。记者黄绍明基隆报道。